切换啊，这个切换。这个不大好看呢，扭过来，就换这上面这个。好了啊，开始了啊。嗯，它那个是啥呀？这个？啊，对，是这个。行吗？凑合了，但是没有它这个好看。哎，难道真跟这个布料有关系吧？没有它这个好看？因为这有眼儿了，你看那个眼儿多小。咱把这个再叠两层，再试一个，行吗？嗯，好不好？可以。这个鸡子吃硬不吃软。你还走那个走这个啊，试试看看这。它用的多的还是这个？走一个这个看看。看不出差别来。肯定看得出来，可以，是不是？跟材料有关系吧？有关系。这种材料比较硬，嗯，它这个很软。嗯，它这个多方啊！你看这个，嗯。